建议也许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大家好，我是小 Z。你要怎么定义无恶不作？而这样的人最容易出现在哪里？其实就在黑社会帮派之中，因为他们不但生活模式、思考、行动都站在老百姓的另一端，即使监狱坐得再久，也会持续受到帮派影响。而法院的可教化能实现多少呢？接着就跟着老 Z 回到案发那一天。峨眉立体停车场正午时分连传枪响，血腥双尸交叠车内，嚣张枪手无遮掩，猪队友脸书露馅，狂上色网，精疲遭歹，曾犯劫囚无恶不作，五度死刑还可教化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来看这起好色的杀手西门町双尸案。时间回到2015年1月13日，案发地点在台北市闹区西门町正中间的峨眉立体停车场，但这天是星期二，下午2:30人车还不多。管理员照常巡视到6楼时，却发现一辆黑色轿车不断地渗出血水，靠近一看，居然是两具尸体。黑色轿车旁围满刑警、鉴识人员，万华分局长、刑大大队长、侦查队长表情凝重，仔细查看现场。因为轿车后座两名年轻男子双双遭到枪击身亡。警方表示，峨眉停车场6069号车位下午接获通报，说车辆附近有血迹，原以为是有人受伤，结果警消到场发现车内竟然有两具尸体，于是通报警方处理。现场两名男子遗体交叠趴在后座，距离车身外1公尺地面也找到两个弹着点，全都是制式90枪弹。快12点的时候就听到了，12点多出，然后就听到砰。砰三声，那时候想说就放鞭炮吧，还是撞到什么，然后再过不久又再听到了2-3声吧。警方调阅监视器画面，上午11:42，黑色轿车进入停车场，留下电子记录，驾驶头戴黑色棒球帽，无法清楚辨识。但嫌犯犯后立刻从西侧的电梯逃往1楼，当时他身上穿着黑外套，没有戴帽子，逃到1楼之后呢，就立刻往万年大楼的方向逃逸。现场总共6处枪击痕迹，蔡凯阳遭开2枪，身上有4个弹孔，蔡宗玉有7个弹孔。凶手行径相当冷血，分明要置对方于死地。我们可以肯定的是，凶嫌跟死者一定有认识，所以才会下手这么凶残。嫌犯离开的时候是从峨眉停车场下来，直接就搭计程车离开。现场诡异的是，车窗、车门都没有枪击或抵抗痕迹。两人又都是头部中弹，警方研判是在车外行刑式枪杀。不过敢挑西门町闹区白天杀人，枪手不是头脑有问题，就是十分大胆。敏感的是，新科台北市长柯文哲才刚上任1个月，台北市警局长过2天就交棒退休，难道台面下的黑帮在蠢蠢欲动吗？顶着小平头，一脸斯文模样，他是不幸命丧枪下的蔡凯阳。过去总是和女友出游，在脸书 po 闪光照，但谁也没想到来台北找朋友，却惨遭枪杀弃尸。死者蔡凯阳女友忍不住情绪崩溃大哭，跟着蔡妈妈北上，却只能看见冰冷遗体。出门的时候有跟嫂子说，他要去北部一趟，还没说要干嘛，都要来玩啦、啊。因为他来台北，他根本不熟啊。他们2-3个人来啊。另一个家庭同样心碎，蔡宗玉太太怀有身孕，不断安抚2岁大儿子，一会儿妈妈跟舅舅也在外头帮忙照顾，还不知道该怎么跟小朋友说爸爸已经不在人世。凶手要找出来。你会觉得儿子死得蛮冤枉的。对，我儿子不复杂。最疼唯一的独生子，做母亲的在招魂现场声声唤，旁人听了鼻酸。还原整个过程，周一下午，蔡宗玉和蔡凯阳还有女友的陈姓舅舅3个人分别开2辆车上台北，第一晚落脚在东区饭店，隔天3个人前往西门町停车场。谁想得到舅舅才刚离开，2个人先后惨遭枪决。两名死者都是台中清水人，蔡凯阳父亲曾开工厂卖战车活塞零件。母亲则是房屋中介，家境相当不错，加上又是独生子，妈妈不断买名车，让儿子砸数万去玩改车。而蔡宗玉是单亲家庭，经济状况不算好，媒体一度误报两人是堂兄弟，其实只是儿时玩伴，
却都染上了毒品，接触了帮派，最后下场凄惨。之前我有买来叫伊做水电啊，伊也讲伊考虑一下啊。阮囝的外口私生活，阮现在是大人讲无怎样来干涉，你了解无？我的孩子去台北，并不是这么复杂，你知道吗？那在台北发生的事情，而且凶手这么狠，所以说希望柯P他能够拿出他的魄力。警方调阅监视器，还原枪杀过程。上午11:42，三人进场停好车后，蔡凯阳被凶嫌支开去买饮料，随即将车上蔡宗玉射杀。凶手擦拭血迹，打算离开，欲向蔡凯阳搭电梯回来，但他浑然不知出事了，还将饮料交给凶手，之后要走回车上，遭尾随杀害。而枪手身影此时曝光，令警方惊讶的是，他居然没有任何遮掩，还疑似面带笑容。不但有老员检认出了他，车上指纹也查出枪手身份。留着小平头，脸颊圆润，身穿休闲帽 T 牛仔裤，看来平常不过的装扮，他却是犯下西门町枪击双十命案的凶狠杀手陈福祥。37岁的陈福祥是天道盟不倒会成员，从万华古亭一带发迹，由于凶狠好斗，被称为大道城的头号杀手，专挑赌场行抢，前科累累。2002年遭到通缉落网，却跟友人策划劫球，顺利脱逃，轰动一时。看看陈福祥被劫球时的部分画面上这四五个人聚集，疑似在外面等待接应。陈福祥被接应的机车载走时，却因为画面跳换没有拍到，只看到少年队的员警在后面追赶。犯有枪炮、妨碍自由等罪嫌的通缉犯陈福祥，就是走进这间泡沫红茶店，在几名同伙的接应下，趁隙从后门逃逸。为了查缉枪支和赃物的流向，19号傍晚，台北市少年队的三名警员从板桥地方法院接替陈福祥外出，前往台北市青年路的一家泡沫红茶店。只不过没有想到，就算上了手铐和脚镣，嫌犯还是逃跑了。有一个调饮料的区域，在我们俗称的厨房，这个嫌犯呢就往里面跑，我们同仁就跟进去，但是在转瞬间呢，就有。里面可能有预藏的这个其他的涉嫌人持这个灭火器喷出了。而陈福祥有帮派的背景不容怀疑，89年在社林贩毒被警方围捕，就开枪打伤一名员警，事后偷渡到大陆，上个礼拜五才回来台湾，就被少年队逮捕。被捕之后向警方供称他有枪毒藏在别的地方，而为了顺利取得赃物，还透过嫌犯认识的县民居中安排，因此才会误中陷阱。目前已经传闻陈福祥前往南部避风头。靠15个彼此不熟的年轻帮派，加上一个灭火器，就完成劫囚行动，简直就是电影剧本。警方还一度被怀疑内神通外鬼，而他在逃亡期间还打算绑架建商勒赎5000万，只是跑了35天就落网。而为了出名，在移送时他还坚持不戴头套遮脸。2013年底假释出狱，变得更大胃，开始贩毒走私军火。喜爱枪支的他会随身带2把短枪，有嘉瑞双枪侠的称号。用枪自重的他自称是双枪侠，因为他身上都会藏2把短枪，甚至有人说至少会带4把短枪、2把长枪。他的个性就非常的沉，非常沉啊，就是你不太能掌握他的动态，比较冲啊。没有在怕事的。巧的是，当初把陈福祥抓回来的台北市刑大大队长，正是即将接任台北市警察局长的邱凤光。警方拼凑案情，初步有了轮廓。原来2名死者与女友舅舅，也就是台中海线帮派陈威宇，想替上头大哥搞些 K 他命来卖，于是透过中间人陈时坤转介绍陈福祥认识，还特别安排在东区知名酒店碰头，却是一场死亡酒局。蔡宗玉、蔡凯阳在命案前一天被交代到东区著名的礼服酒店，没想到一夜的温柔乡，竟是整场杀局精心布置的甜蜜陷阱。
酒店小姐个个身材曼妙，标榜高学历，加上雕身跌气，让蔡凯阳、蔡中玉卸下心防，以为这场毒品交易可以轻松得手。不得牵线的陈威宇留下一句：“你们看着办。”接着就先行离开丽园酒店，留下蔡中玉、蔡凯阳两个人跟杀手陈福祥做交易。没想到这是陈威宇最后一次看到两名被害人。13号当天，蔡凯阳跟蔡中玉已约定到这里取货，但其实这是一场假交易，陈福祥根本就没有货。事后陈福祥要钱，但陈威宇觉得奇怪，小弟怎么没回报，但也没进一步查证，就交付了400万元。陈福祥啊，哈，这种人啊，不应该留在这个世界上啊，就这样子而已啦。那我们讲一下为什么会这样？就这样子，没有什么好说的。因为大好，他没资格在这个社会上啊。天道盟杀手陈福祥为了400万黑吃黑，引来黑白两道不容。警方除了大动作封存扫毒，切断陈福祥的毒源，也速枪断货，清除不少火力强大的长短枪。而道上更盛传已经开出600万追杀令，要逼出陈福祥。依照陈福祥狡猾个性，传出他捧着百万现金想偷渡大陆，警方紧急封锁海陆边境，一边追查他后续行踪。大量调阅监视器后发现，当天下午他跑回家，开了 BMW 进入新庄一处中古车行，其中业务员竟是他的国小同学，还载着他逃逸。为了赶快卖车变现，找了认识已久的国小同学阿汉，他是中古车行的业务员，谈妥车价70万，火速拿钱走人，加上带着毒品货款460万，等于陈福祥身上带着500多万现金展开逃亡。将车卖掉以后，就搭上接应轿车，从新庄一路往南开。最后曝光影像是陈福祥戴着口罩下车，这个地点就在桃园。警方在陈福祥住处发现一本手写的通讯录，以及有抽555硬盒香烟的习惯，过滤他最后踪影。附近超商果然有一间，一个男人买了6包香烟，以及换洗衣裤、牙膏、牙刷等。原本以为大有斩获，却让陈福祥先溜一步。原来他狡兔三窟，四处躲藏。后来台北市刑大科侦组发现一个关键脸书，林俊脸书上几乎每一篇留言都和陈福祥有关，就连汇款金额也都写得一清二楚。心思细腻的陈福祥提醒他用 LINE 或是微信，别在脸书上讲事。但这回林俊不听福哥的话，还狡辩找不到人才在脸书留言。陈福祥气得要他去撞墙，看会不会清醒一点，还要求把留言删掉。偏偏这名天兵小弟刚出狱，还是脸书新手，只会留言不会删除，让陈福祥好傻眼。陈福祥和林俊相遇在台南监狱，这段期间陈福祥特别照顾林俊，每个月都会寄钱给他。林俊更说兄弟是一辈子的，只有福哥的话才会听。陈福祥也相当关心林俊的日常生活。两个大男人凌晨2点出现在桃园中正路一处大楼，戴着鸭舌帽的高大男子就是陈福祥，另一个戴口罩的小弟就是他的妈吉，绰号鲨鱼的林俊。两个人拎着黑色包包，疑似就是长枪，拿着磁卡住进套房，30分钟后离开。警方从住处搜出了通讯录，对上了脸书注册的手机号码，接着定位在桃园中正路一处施工的大楼14楼。诡异的是，查台南监狱资料却没有符合林俊的嫌犯，画面中的林俊恐怕是另外的共犯。重点几天监视下来，陈福祥的确在此，而且每天晚上都用手机上网浏览色情图片，到清晨才睡。警方担心博火，全副武装等待。案发后第12天清晨6点半，拂晓攻坚。霹雳小组荷枪实弹，手持盾牌，头戴钢盔，冲进套房内。陈福祥躺在床上，还在睡梦中，来不及挣扎，已经被反手上铐，拖到地上压制。陈福祥穿着灰色运动服，毫无抵抗之力，还整个人害怕的发抖。警方不敢大意，天花板各处仔细搜查，只见桌上摆满手机，一旁放着165发子弹，还有一把克拉克90手枪，科特9毫米冲锋枪也已经上膛，原本放在床头被警方取下，也缴回赃款40多万。整起攻坚行动只花了6分钟，只见陈福祥低着头，一脸落魄，被带出大厅。过程中，警方问话，不断点头，因为他明白自己已经大势已去。陈福祥要杀人，拿多少钱？难道你为了自己欠债就杀了2个人？这应该要清算，这因为这
请检方哦，一定要处死刑，因为这太没有人性的了啦。陈慧祥交代就结案了，是不是？陈慧祥他是一个果，你知道吗？我儿子不会去那边的啦，不会去台北，跟台北那些狗屁朋都不熟的啦。陈慧祥多不应该，你讲我是狗仔，你讲这样动作欺人品，执行这这，我应该都比我妈妈亲。警察拢无搁讲，因拢清老的书柜啊啦，拢切断啦，切断啦。凌晨1:40，陈福祥低着头，一脸憔悴，慢慢走上囚车，落网18小时后遭到收押禁见。出狱才1年多，再次回到牢房。警方调查发现，陈福祥曾经向各路人马和其他毒贩集资4000万元，企图从中国走私500公斤 K 他命货柜运到了广东沿海，却被公安整批拦截。陈福祥血本无归，还负债2000万。即使事后四处奔走协调，还有将近600万的缺口被债主追着跑。刚好两名被害人找上门，就顺势杀人劫钞。陈福祥落网，全因为邻居手机被锁定，网友戏称他被猪一般的队友害惨，但两人交情好得不行。邻居入监时，唯一关心他的母亲探监却遭撞死。陈福祥将他收为小弟，让他处理金钱账务。入网后还央求警察不要为难邻居，他只是帮忙管钱，没有参与黑吃黑行动。原来陈福祥去年10月被黑吃黑，怀疑是台中帮派搅局，怀恨在心。当晚跟两名死者酒店碰面时，意外聊到这个话题。发现两人与搅局帮派有关，就打算黑吃黑回来吞掉那笔440万。而猪队友林俊呢，居然是他一人分饰两角，要自吹自擂有钱又有人脉的假象，结果反被聪明误。桃园中正路上这栋住商混合大楼就是杀手陈福祥落网地点，但这栋大楼从外观看起来似乎就是一个大型蜘蛛网，应验了蜻蜓飞入蜘蛛网的前世预言。蜻蜓飞入蜘蛛网，伊是讲15天来就破案了。而万华侦查队长孙福作则是求出此事必定两相权的上上签，预告将会顺利破案。果然最后警方不费一颗子弹，就让熟睡中的陈福祥毫无反抗之力束手就擒。诸多巧合似乎老天早有安排。我们想对此应该很有信心吗？陈福祥进入法院审理，5度被判处死刑，但2023年5月2日最高院法官却自为判决，认为陈福祥还可教化，撤销死刑，改判无期徒刑，三审定谳，各界哗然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故事。最后一次上诉，检察官曾提出，陈福祥过去犯罪入狱，根本无法切断帮派关系，无恶不作，出狱一犯再犯。最高院法官却认为，25年后假释，年纪已大，帮派对他影响力大减，坚持足以与世隔绝。法官是否太小看台湾黑帮了呢？最后让老 Z 工商实践一下，最新中天自有品牌保养品 KS 皇家呵护保湿舒缓凝胶，采用国际协会认证高品质库拉索芦荟，并添加高锁水成分小合菌胶，保湿舒缓，亲和不黏腻。现在就上快点购，填上老 Z 推荐代码，享受更优惠的保湿体验。我是老 Z， 我们下集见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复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